你妈妈确实过世了，但是你的爸爸还活着，他还去岱山找过你，我已经帮你找到他了。他今天也来了，人就在外面前台。你怎么进来了？你就是安迪。但是我找了这么多年，实在等不及要见他。安迪，我是魏国强，我可以和你聊聊吗？对不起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聊的。安迪，你先听。当初你要是不走，他可能根本就不会这么放。安迪，也许你会说我懦弱，我自私，但是天天去面对一个疯女人，我实在是没有这样的勇气。因为你没有见过你妈妈发疯的时候，就在你妈妈生下小明的当天晚上就去世了。从此你也被送进了国立院。安迪，喝口水，快。安迪，我走的时候，并不知道你母亲已经怀了你。后来我知道你的存在，我很内疚。我一直在找你，一直想弥补你。我还没问你呢，这些年你是怎么生活的？你不必关心我，我也不想跟你有任何关系。安迪，过去的很多事情真是一言难尽，比如我当时的出走，还比如你外公30年来一直跟我生活着。作孽的人生，就是丑恶一个接着一个。你们不如意的生活我不想听，我也不想有你这样一个爸爸。你走吧，别再出现了。你要再出现，我随时可能发疯给你看。孩子，我不奢望你的理解和宽恕，我也不会横加干涉你的生活。我来只是想告诉你，每个人的选择都是有原因的。我和你外公也是不得已之处。有什么不得已能够让一个人连自己的妻子、孩子都不要？别再解释了，你们都是一丘之貉。你走吧，你走啊！安迪，你从小在国外长大，对这边的生活了解的很少。我这儿呢，给你带了2本比你年龄还大的书，《自家》还有《孽债》。孩子，你读读它，可能会对我们多一些理解。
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也是从院长那儿得到的消息才找上魏国强的。我想找到你的父母，给你一个惊喜的。安迪，安迪，你如果不想认他没有关系的，我去跟他谈，我让他再也别来骚扰你了，安迪。安迪，安迪，你把门打开。你走吧，让我一个人静一静。能查到魏国强什么人？没查清楚你就敢把他往安迪面前领？我没想到，我只想给安迪一个惊喜，我真的没想到。没想到什么？你能想到什么？一个父亲这么多年不跟自己的女儿联系，你为什么不想想是什么原因？安迪本来就敏感，看到他弟弟已经很容易产生联想，现在再加上他外婆跟他妈，他心里面有多害怕？你想过吗？这种血脉就像一颗定时炸弹一样，始终埋在他生命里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已经彻底把他给毁了，知道吗？安迪，安迪，你终于回来了！我做了腊肉饭，我还熬了玉米排骨汤，我去给你拿一份去啊。不用了，我今天心情不好，我想休息。哎，哦，那个，你怎么了？你这是为什么呀？别问了好吗？哦，行行行，我不问。但是我觉得，你现在如果难受，一定要哭出来，千万别憋着，因为我有经验，我之前就有过这样的时候，我当时特别绝望，就听了那些打鸡血的成功学。你还记得吗？当初可是你点醒了我呢，所以我还得谢谢你。所以越是这个时候，你千万不能自己待着，你会钻牛角尖的。要不然我去陪陪你。好，欢迎，非常欢迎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跟我说非常欢迎，你还是头一次这样跟我说呢。行行行，你等着我啊，我马上过来。安迪是我10几年的好朋友，从第一次看见他我就很惊讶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见过一个像她这样的女孩子，那么强还那么单纯，就像活在自己的世界里一样，周围的一切跟她都没有任何关系。是到后来慢慢熟了以后，我才知道，她从小是个孤儿。导致他跟人交流一直有障碍。这么多年，他有意的隔绝跟外界的交流，就是为了保护自己。甚至我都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应该把他拉回中国。但是遇见你，对他来讲绝对是个结束。恕我直言，他现在是情绪波动最大的时候，而你对他的影响很容易走向不良的一面，就像今天。
所以作为朋友，我恳请你离开他，为他好，也为你自身着想。绝不，我是真心喜欢安迪，我绝不会在这个时候离开他。魏先生，或许你不够了解我，但是我却把你调查得很清楚。你这个人心机深重，做生意不择手段。金融危机当中，那么多人遭遇了灭顶之灾，你却能撇开合伙人，独自存活了下来。谭总，你跟我说这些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个聪明人，但也很自私。不论遇到任何事儿，你第一时间只会选择自保。而安迪跟常人不同，他的身世让他天生缺乏安全感，甚至不知道怎么去跟人建立一种亲密的关系。再加上今天你揭开的一切，只会让他更加怀疑自己。所以在我看来，你真的不适合他。谭总说这些不光是以朋友的身份吧？没错，安迪这么优秀，对他动心的人很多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也曾是其中一个。但是我有自知之明，我没信心、没把握让安迪爱上我，也冒不起那个险。而你，魏先生，咱们是同一类人。既然没把握承担一切，最好从一开始就不要招惹他。你不用拿你自己来衡量我。你不敢追安迪，但是我敢。说老实话，一开始我也担心他不接受我。可是安迪信任我，那我还有什么理由畏畏缩缩的呢？不管花多少时间，我都要让安迪正视自己，让他接受我。我不会再让他独自一个人。可是发生了这一切，你觉得他还会跟你在一起？你吃了最起码都有半斤的饭了，这比男的吃的都多，太可怕了！你这样吃下去，胃会撑坏的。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，你也不能再吃了，你这样会吃坏肚子的。谢谢你。啊？你谢谢我？谢我什么呀？我也没为你做什么。安迪，你今天突然对我这么热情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，真的。真羡慕你啊！活得那么简单，快乐，真好。魏总电话。你接吧，我先撤了，不打扰你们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。
我就在你楼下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我看见你屋里灯亮着，如果你要不见我，我就一直在这不走。你上来吧，我给你开门。安迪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贸然去找魏国强，不应该把他带到你的身边。可是我所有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希望你像普通人一样正常生活，享受家庭的温暖，享受爱情的甜蜜。我希望我能打开你心里的结，我希望你能接受我，我希望我们俩能在一起。其实，我去见明明之前我就查过，精神病直系亲属的遗传几率高达46.3%。起点，你说我会发疯吗？你不会，老天爷都让你清醒到今天，他不会夺取你的明天。可是我妈就是后来发的疯。这不一样，你妈妈跟你不一样，她是一个单纯的农村女人，她没有见过世面，她容易受到刺激。不能心存侥幸，不能结婚，不能祸害别人，更不能生孩子，不能祸害下一代。反正我这辈子从头到脚就不会幸福了，就要从我这断子绝孙，绝了这个基因。安迪，我不许你这样胡说八道，以后的事情谁知道呢？或许你就是没有携带那个基因的那个幸运儿。对了，你还有明明要照顾呢，你有责任，你不能自暴自弃。对，我该多挣点钱。设想今后的每一天，我都需要人照顾。我需要为未来的每一天都多挣一点钱。对，安迪，就多挣一点钱。安迪，你要做什么？你要离开我吗？我不同意。你答应了我的求婚，我不能再放你一个人了。可是我外婆、我妈，还有我弟，都发过病。我可能随时会生活在我发病的阴影里。这样的婚事，你父母也不会接受。没关系，我跟他们不说假话，只说有限的实情。是你的情况是很特殊，但这并不影响我对你的感情。或许他们会不接受，那有什么关系？我们是成年人，生活是我们自己的，最多他们也就心里有个疙瘩，影响未来的相处。与其这样，那我们为什么非得要强调这件事呢？这是善意的隐瞒。可是孩子呢？我还有孩子，我们随时都可能有问题。我不希望你活在这样的阴影里。我们可以不要孩子。这对你不公平。我觉得你可以跟魏国强谈谈，他身边一直有一个定时炸弹，而且这个定时炸弹会生出一大串的定时炸弹，他是什么感觉？今天你不知道，他跟我说那段话的时候，那眼神的恐惧，那是真的恐惧，是这么多年都无法淡去的恐惧。仅仅就因为这个，我也不能跟你在一起，我不能害你。安迪，你说的这些我都想到了，我来就做了最坏的打算。我不希望你一再提起这些，
于事无补嘛，而且还让我觉得你就想离开我。我要听你的理由，我要听除了这个理由之外，这个理由之外的理由。看着你，我就想起魏国强和我那些不想想起的往事。你走吧。你说的对，我没法面对我自己，我更没有办法面对你。我不希望像我妈那样，把所有的人都陷进泥潭里。Andy， 我不接受你说的这一切，我不能放弃你的。我刚才说了那么多，都白说了吗？我们是相爱的。Andy， 你听我说完。Andy， 你不要碰我 ，please。不要碰我。像是有了个缺口，我先回去。我只希望你别伤害你自己。我笑着摇头，像最初相遇一样温柔。当孤单成为我的朋友，又何必牵绊你的自由？你眼中泄露给我的剧透，沉默总好过喋喋不休。想要挽留却说不出口，不舍得痛说不出口，怕没出声音忍不住泪流。想问以后却说不出口，分手的话说不出口，怕听到你说我们还能做朋友。当孤单成为我的朋友，又何必牵绊你的自由？你眼中泄露给我的剧透，沉默总好过喋喋不休。想要挽留却说不出口，不舍得痛说不出口，怕没出声音忍不住泪流。想问以后却说不出口，分手的话说不出口，只剩回忆让我念旧。想要挽留却说不出口，不舍得痛说不出口，怕没出声音忍不住泪流。今天你来开吧，我有点不在状态。我基本上就是个本本族，我平时都没怎么开过车。我肯定比你更脏。我可能会跟魏兄分手。不会吧？小许他胡说八道的，你可千万别听他的。你们两个那么相配，跟小雪没关系，是我自己的问题。你好像看着比我还惊讶。其实也没什么，人一辈子，无非是一路的失去。
天长地久这种东西，正因为难得，才被歌颂。习惯了也就习惯了，就像得了一场感冒，过几天就好了。不会的，你们之间肯定有什么误会，我建议你们坐下来好好聊聊。没有误会，我们之间是死结。我今天就当没听过，我也不会告诉别人。但我建议你别放弃，好人应该跟好人在一起。安迪早。安迪，谭总好。昨天的事儿，魏巍跟我说了。别提他，也别问我任何事。我需要工作，只想工作。行，有什么需要帮助的话，随时告诉我。放心吧，我没事。失个恋就要死要活，我还没那么脆弱。好，那你忙吧。刚才说了，我有事情要出去，时间不定，公司的事情尽量往后推，实在推不开，交给老李。对，等我回来再说。小明，你画什么呢？你不认识我了？我是大哥哥，之前跟你姐姐来过的。哥哥，对，大哥哥。告诉哥哥你在画什么？花。让哥哥看看。是啊，你忙着吧？哎，您忙。拜拜。厉先生，来了。安迪呢？他怎么没来？对，他没来，我一个人来的，我就想来看看小明。院长，我能在这待2天吗？我想跟小明住在一起，
吃饭睡觉都在一起，我想试着了解他，学着怎么照顾他。难得你这么有心，你做这一切是为了小明的姐姐吧？对，我已经向他求婚了。安迪的弟弟也是我的弟弟，以后终究要跟我们住在一块儿的。其实我这次来呢，就是想学着跟小明相处，找到一家人相处的办法。好，去吧。谢谢。对不起。你的年终总结我刚才已经看过了，我觉得你写的太实在了一点儿。公司马上就要进行年终考核，像你们这种刚刚进公司的新人来说，年终总结写得好不好，直接决定你是不是能够留下来。我明白。你性格沉稳不张扬，这是好事，但是这份总结缺乏渲染，看上去也比较枯燥，而且对你这1年的工作总结的也不足，很难打动考核者的心。我个人意见是，你可以再进行一下修改，可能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你前几天被突然要求加班是怎么回事吗？这不米雪儿吗？嘘，小点声。哦，她旁边那个是谁呀？是经理的上司。我们在这傻傻的写着策划案，人家呢早就已经勾搭上上层了。真的呀？当然是真的。你也不想想。我们都在同一个起跑线上，人家跟上层勾搭在一起，我们写年终报告写得再好有什么用啊？现在的经济场早就不公平了。是啊，我们现在打算联名群发邮件给公司的中高层，把潜规则摊在阳光下，让阴谋无法得逞。如果你同意的话，就加入我们的邮件签名。我不知道呀，你能让我想想吗？你得快点啊，时间不等人，好好想想。喂，樊姐，我们公司的经理说我的年度总结写得太枯燥、太朴实了，让我重新写，可我怎么写都写不明白。我就想问问你，一般公司的人是喜欢看什么样的述职报告呀？是简洁的，还是华丽的，还是事无巨细的呀？也没什么固定模式，但是有一点很重要，要写得漂亮，让人有看下去的欲望。你想啊，这人往往是被别人的美貌所吸引，才有兴趣去探求他人内心的。所以你知道该怎么写了吧？可安迪跟我说，一般公司最注重的是我为公司的盈利能力。那照这样说，是不是我把这个年度总结交上去，他们会把注意力放在我的工作能力上？那如果我写的太华丽，会不会让别人觉得我在吹牛啊？这所有人都说找老婆要1+110，可最终呢，都是奔着美女去的。写的漂亮是第一要求。行吧，樊姐，我明白了，那我先挂了啊。有什么事随时打给我。樊姐说的有道理，可我这工作很普通啊，这如果写的太华丽，会不会起什么反作用啊？可我这如果写的太普通，那万一人事看不进去，我这1年不就白努力了吗？喂，安迪姐，你在忙吗？在看收购方案，怎么了？我最近写年度总结写得特别辛苦，我们上司刚才跟我说我这写的太朴实了。
我就想起你肯定写过特别多的这样的报告。那我想问问你，我怎么写才能写得打动人心啊？樊姐说一定要写得漂亮，说是外在好，才能让人愿意探究内在。小樊的这个办法，可能适用于不大职业的人士吧。根据我跟我们人事的交谈，他们通常都会抓住几点要素，快速审核。首先，你需要去分辨你们那边的人事的说话重点，提取他们关注的重点要素，从这个角度，对你自己今年1年的工作进行总结。当然，如果要是可以的话，在总结的最开始，用最强劲的语言去灌输给他们需要的 ABCD， 一定要让他们在看报告的那些人跟着你的思路框架走。你看看你能不能做到吧。我大概明白了，可我感觉好难呀。不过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觉得我可能写的确实太婉转了。这就是你的性格。绵里长针对你可能更合适。不过不管用什么办法，总结起来无非就是摸通对方的需求，让他接受你的思想。意思就是这些，你自己慢慢领悟吧。行，那我再想想吧，安妮姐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来。南通市施工程项目，当然啦，我当然有兴趣啦。可是这样的项目需要人脉，你认识招标办的人吗？哎呀，我一个都不认识。这消息是我一老战友传递给我的，找你联手就是为了打通人脉。你要是有个认识内部的人，你赶紧跟我说一声，我得另找人合作。毕竟这年底就招标了，时间不等人呐。哎，你等等，我想到一个重要的朋友，他应该认识人。安迪呀，问你要个包总的电话，我在南通市有个项目，需要他帮忙我引荐几个人。我一会儿发给你吧。谢啦。哎，对了，马上就要过年了，我们家阿姨包饺子包的特别好吃，反正你在上海也没有亲人，要不要一起来啊？不了。这段时间发生这么多的事情，我打算找个海岛度假，放松一下。度假？你要去哪儿啊？跟魏兄一起去吗？一个人去啊？分手啦？我就知道，安迪，你是个聪明的人，劝你一句，当断则断，要不然就像我对赵医生那样，死缠烂打不放，不要顾及那么多有的没的。好了，不跟你说了，记得把包总的电话发给我哦。拜拜。吃饭，这事儿我得问问秘书啊。我最近好几大单子生意要谈呢，恐怕没时间。包总啊，你这种外交辞令呢，就不要再用到我身上了。我知道你贵人事儿忙，但是呢，我有个好消息可以跟你交换啊。我有安迪年假单独出行的行程，你帮我介绍一个关键的人物，我要参加贵市的一场招标。这样啊，明天下午5点，我正好要去趟上海，你派人来接我，咱们见面详谈。您可真不客气哦。对待有诚意的合作，我从来都是以诚相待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小明，小明最喜欢谁？喜欢二婆、赵伯伯、刘奶奶。
还有姐姐。喜欢你安妮姐姐吗？你喜欢她什么呢？漂亮，对我好，会做数独，看我的时候很温柔。我也喜欢你姐姐。真的？喜欢什么？喜欢她聪明、漂亮，不世俗不做作。喜欢她坚强、独立，喜欢她那样的单纯、赤诚。喜欢她不露声色的善良，喜欢她。喜欢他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事情，都往自己肩膀上扛。你这么快就走啊？不跟小明一起吃饭了？不吃了。其实这次来，我心里有很多疑问，多亏小明，我才找到答案。我要赶紧回去见一个人。院长您放心，我只要有时间，一定会回来看小明的。好。路上小心啊！啊。喂，是我刚从岱山回来，我很想你。Andy， 我们可以。我这2天想了很多。你心思细腻，不是小秋那种一根筋的人。我本来就有心结，做不来那种只顾自己不顾别人死活的事情。我们在一起太不简单，必然痛苦。分开吧，我还是愿意过以前那种一个人的日子。Andy， 你听我说，感情的事情不能太理性。这2天我也在想，为什么我会在你面前进退失据？为什么我连魏国强都没有查清楚，就把他带到你的面前？我甚至想。你是不是都已经厌烦我的不理智了？不跟你没关系，都是我的问题。Andy， 我现在就过来找你。不，你别过来，别过来找我，我不想见到你，你别过来找我。我要马上见到你。你不能总这样躲着我，Andy。我有很重要的话想跟你说，5分钟说完就走。你不要这样对待你自己，更不要这样对待你我之间的感情。
我刚去了一趟岱山，为了去见你的弟弟，确认我们相处良好。我知道你所有的事，我也有足够的心理准备，我有足够的经济条件保障我们的生活，所以没什么可怕的。你不是你妈妈，你不会轻易发疯，而我也不是魏国强，不管发生什么事都不会把你丢下逃走。安迪，我知道见过魏国强之后你心里有多害怕，我也知道以你的脾气一定不想也不愿意连累我，但我想告诉你，比起所有那些你害怕的事，我更害怕失去你。这是我所有的家产和资料，房产证、户口本，还有公司的股权和一些投资。只要你愿意，我们随时都可以去办结婚手续。我不想勉强你，也不想你因为一时冲动而放弃我们的感情。我把这些资料都留下，不管你考虑多久，我都等你。你们俩，新年就要到了，我来呢，是特意给你送一份新年礼物。知道这是谁画的吗？何云礼。不认识。他是你的外公。何云礼是你的外公，你们都姓何。这是他的作品。不好意思，何云礼就是何云礼，不要跟我扯上关系。我没有外公，也不需要他的礼物。何云礼的画价值连城，不过这不是我今天送你这幅画的原因。这是你外公最看重的画，是他给自己画的，但是又不敢看的一幅画，一直放在我的书房。我把它给你呢，就是希望你能够理解你外公内心的矛盾，拉近你们彼此的距离。不需要，我需要他的时候他不在，过了这么几十年了，再来拉近距离是不是太晚？我理解你的这种情绪，但是
你不应该误解你的外公。我误解？你们一个丢下妻子，一个丢下女儿，这么多年不管不问，是我误解吗？你外公，他是个花痴。当他遇到逃荒的疯女，擅长用大红大绿建出美丽的剪纸的时候，他就痴心的去跟着疯女学习浑然天成的色彩搭配。这对他来说就是天真自然的，可是在那些别有用心人的眼里就不是这么回事了。他被吴先成强奸，他被迫娶了疯女。你外公他这辈子很悲惨，他和你外婆的结合完全是被迫的。但是你外公没有抛弃你们，而一发现你的母亲怀孕后，就明白自己铸成了大错，于是他一个人出门来找我。我那个时候生意失败，跟别人借了几十块钱，便跟你外公匆忙地赶回了岱山。到了以后听说你外婆已经过世了，你母亲被别人骗，下落不明。安迪，我和你外公一直都还抱着希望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够找到你母亲，还有你。为了疏解心中的内疚和思念，你外公画了这幅画。他天天看，天天叹息。后来我们好不容易再次返回了岱山，到了那儿才知道，你母亲当年是流落到几十公里以外的小镇，在那里死掉了。我们又辗转找到了小明，想打听你的下落，可就是没有打听到，因为你也没了。从那天开始，你外公就把这幅画收了起来，他再也不敢看了，他把自己当成罪人。前几天我告诉他，我见到了你，说你现在生活的也很好，他让我别再来找你。是，你外公和我都无颜见你。他说的对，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更不要干涉我的生活。画你拿走，我不需要这样连接的感情，更不接受这种忏悔。安迪，我们都是你的亲人，既然现在我们已经找到你了，我们会尽我们自己一切努力来弥补我们给你造成的痛苦，也请你呢给我们这个机会，好吗？等等，你逃走的时候，真的不知道有我？我不知道。知道会怎么样？看见你妈妈和你外婆的样子，我会逼着你母亲去打胎。庆幸我这么晚才找到你，也庆幸你现在生活的这么好。
不会像你外公一样，一辈子生活的提心吊胆。我更不愿意看到自己的女儿去发疯。要那时候你找到我了，也许我会掐死你。怎么样？还好吧？正面交锋，我心坏了。还有能力损人，比我想象的好。我的身世，魏国强和何云礼，你早就知道了。是，但除了何云礼，这是艺名，不是他的本名，所以我也没有想到他会跟魏国强在一起。按我的本意，你最好不要知道这件事情。可现在你知道了，你不会怪我没告诉你吧？这样不堪的家人，这样不堪的往事，谢谢你还来不及。魏伟昨天拿着他所有的身家来向我求婚，全部身家？你是说所有？所有。我恐怕会跟他分手。为什么呀？在我看来，像魏巍这种男人，拿出这种条件，已经是最大的诚意了。就因为他比谁都有诚意，比谁都了解我，我才更不能答应他。老实说，今天早上我出门的时候，我还犹豫了。可见到魏国强之后，我突然就不犹豫了。魏国强说的对，谁能够一辈子活在提心吊胆里？谁能眼睁睁地看着心爱的人就这么发疯？这样的家世，这样的基因，我注定不能像正常人一样生活，没必要拉他跟我一起受苦。只要是跟何家的女人有过纠缠的男人，过得都很悲惨。我不要魏巍像他们一样。难得来次上海，怎么不去骚扰安迪呀？我就来一天，就不打扰他了。再说安迪那么难追，也不差这1-2天。安迪过年会去哪儿啊？这事儿不着急，你先帮我搞定了审核项目再说。就这样？就这样啊，你只需要牵线搭桥，后头的事情我自己来。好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件事情可能需要你帮忙。我就说吧，没这么简单。说吧。我呢有这么一个人，特别喜欢。被你看上也挺倒霉的。
本来处的都好好的，可一不小心被他发现我不学无术，突然要跟我分手。这男子反应还挺快的。你根本不了解情况，凭什么这么说呀？我觉得吧，他不是真的不喜欢我，只是拉不下他知识分子臭面子。明明很在意，还装淡定，整个郁闷骚。这种人，我认为需要给他点别的刺激。怎么刺激？我？不行，万一被安迪误会了，他一点机会都不给我怎么办？Hello， 安迪啊，我打算自己招一声借你家包帅哥一用。什么你的我的，那就是普通朋友。哦，那既然是这样的话呢，我就不客气啦。哦，对了，如果赵医生打电话来，你能怎么吹就怎么吹，千万别露馅儿。看来某些人离美人在怀还遥远得很啊。怎么样，需不需要我帮忙？你怎么就那么笃定我会帮你呢？奉劝你一句啊，做人还是实诚点好，小心思太多，当心抓错重点，满盘皆输。大招要放，小手段也不能少。这种事儿就不需要你提醒我啦。怎么样，帮不帮？一句话。还是那句话，安迪过年会去哪儿？这可是重要情报，现在不能告诉你。不过我曲潇潇说话算数，只要你能帮得上忙，我肯定帮你搞定安迪的重要行程和航班。这个我可放心不了，一点甜头都吃不着，就让我出血本，这不是我风格。那行，我先给你个重要情报。安迪和魏兄最近正在闹分手，原因未明。怎么样？这个消息够不够有价值呀？我就喜欢雪中送炭。成交。成交。哎，怎么今天没人来接你吗？没。刚做完2台手术，有点累，休息会儿再走。看你这样子，也确实是累坏了吧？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嗯。自己开车慢点，注意安全。嗯。Hello， 是真的吗？什么是真的？曲潇潇是不是有新目标了？我在朋友圈看到的照片，是不是真的？是真的。我终于解放了，我终于以后不用下班再悄悄的从后门溜走了。那男的是谁啊？是我的一个合作伙伴，上次送樊家父母回老家的时候，他帮了不少忙。我也不知道他们怎么就搭到一起了，好像现在还在一起吃饭吧。哦，知道了，谢谢啊。拜拜。你怎么会突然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
哎，我怎么打你手机上去了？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做完一台手术，可能是太累了吧。你下班了？早下班了，我现在跟朋友在一起吃饭呢。你呢？又在做手术吗？是啊，一台大的，一台小的，还带一帮实习生，累得我是老眼昏花。不说了，我去休息了。不回家吗？近端下肢肌力接近零，踩刹车都有问题，我得休息一会儿。那是手术又失败了吧？我是什么人呢？我什么时候失败过啊？病人的家属都恨不得举着我游行。不信？哎，不信你过来瞧瞧啊！你看我脸上是乌青还是口红？死鸭子嘴硬，明知道我在跟朋友一起吃饭，才大胆跟我叫板。回去，管你口红还是乌青，好好休息吧。如果我吃完饭你还没有休息过来，我可以考虑帮你叫辆车。根本就不用，我自己有车。喂，你给我等着。